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10月11日，欢迎收看第4期的《万维读报》，我是 Jennifer。中共20大前夕，中南海争斗正白热化，而涉秦岭违建别墅案被查的多名官员再次被中共官方点名。此前有报道指，现任中纪委书记赵乐际涉秦岭违建案曾被习近平警告。由于中纪委书记是各方争夺的重点，外界也因此格外关注赵乐际20大后的去向。10月9日，中共央视播出大型电视专题片，再次提到秦岭北路西安境内违建别墅专项整治行动的内情。该片称，秦岭违建别墅拆除了，一些官员被立案调查，其中包括西安市前市长上官吉庆、时任陕西省委常委、西安市委书记魏明洲，以及时任户县县长张永朝、时任西安市秦岭办主任何鸿兴被点名。2016年2月至2018年11月，上官吉庆任西安市长。2018年11月5日辞去市长职务，被降为副厅级非领导职务。专题片特别提到，中共党内存在对中央重大决策部署执行不力，有的搞上有政策下有对策，甚至口是心非、擅自行事的问题。此前，中共党媒报道，习近平曾先后6次对秦岭违规建别墅、环保生态问题作出批示，但地方迟迟不动，甚至上报虚假材料，企图蒙混过关。秦岭违建别墅自2018年7月拆除以来，有1185栋违建别墅被拆除，9栋被没收。涉案的陕西高官接连落马，至少有1000余人被讯问。香港《明报》2019年曾引述京城消息人士称，习近平得知被誉为中华文化龙脉的秦岭存在大量违规别墅后，他即批示促拆。在习前2、3次的批示期间，陕西已拆除部分占用农地的违规别墅。消息人士表示，在习近平批示传达后，陕西官员十分为难，因他们知道大部分别墅是在赵乐际2007到2012年执掌陕西期间修建。他们夹在习与赵2人中间，只能选择不作为。陕西一时出现秦官难当的尴尬局面。消息人士说，事件因牵涉中共政治局常委、中纪委书记赵乐际，而习近平也以此作出警告，敲打赵乐际。2018年8月26日，中共3大官媒曾转载的文章《秦岭任性别墅背后故事需深挖》中，特别点出违建别墅已有前后不下10年的光景，并称问题的关键还在于少数领导干部，影射赵乐际的意味非常明显。涉秦岭违建问题，有多名陕西省部级官员被处理，除上官吉庆、魏明洲外，陕西省委前书记赵正永、陕西省委前常委、秘书长钱颖安先后落马，西安市前政协主席程群力也受到处分。魏明洲长期在陕西官场任职，在赵乐际任陕西省委书记后被提拔为秘书长，成为赵的大秘。2018年11月，魏明洲受贿超过1亿元人民币，被判无期徒刑。2020年7月31日，中共全国人大内务司法委员会前副主任委员、陕西省委前书记赵正永因受贿罪被判死缓，终身监禁，不得减刑，假释。其被指非法受贿共计7.17亿元人民币。有评论指，央视在这个敏感时刻重提秦岭别墅案，恐怕是要逼退赵乐际的节奏。此前，外界一致认为他会连任。俄罗斯在入侵乌克兰的战争中节节败退，总统普京的决策也引发国内政界不满。乌克兰情报指出，普京对政变的担忧正在日益加剧。英国《镜报》报道，普京已经在莫斯科部署精英卫队、独立作战任务师，还在首都设置路障，加强戒备。全体俄军也都处于高度戒备状态。镜报指出，独立作战任务师是隶属于俄罗斯国家禁卫军作战部队的快速部署部队，约有 1.8 万人，由少将库兹涅佐夫领导，已开始逮捕被视为俄罗斯安全威胁的士兵。北约秘书长斯托尔滕贝格周二评估，俄罗斯自周一以来对乌克兰发动大规模无区分轰炸，其实是虚弱的表现。在他看来，俄罗斯正在战场上失败。
周三、周四，保卫乌克兰联络小组50多国的代表将在布鲁塞尔讨论向乌克兰继续提供武器事宜。北约成员国也随即召开防长会议，商定确保在一个更长的时间段里向乌克兰源源不断地提供武器，保证基辅赢得战争。与此同时，西方军事专家注意到，泽连斯基的军队目前正在寻求在妨碍军事行动的冬季到来之前取得几个决定性的胜利。随着前线的失败加剧，普京内部形势已经越来越不稳。为了防止变生轴业，已经草木皆兵的他就要调重兵来给自己保命了。据报道，上海3大水库枯竭导致海水倒灌，居民食用水面临危机。因为值中共20大前夕，当局担心此事引起民众恐慌，未公开水源不足的情况。目前，当局紧急调动挖泥及沙船从江苏运水至上海，有微博网民呼吁居民囤水。本周二，微博网民留言写道：“囤菜囤肉大军还在路上，就又要开始囤水了。上海人民着实搞怕了。”另有网民写道：“半夜看到群里有人提囤水，现在连饮水都保障不了。2周前，上海东方卫视曾报道长江流域持续干旱，出现汛期反枯的异常情况。长江来水量突破历史同期低值，受台风影响，盐水涌入长江口，造成青草沙水库、成型水库的取水口出现咸潮。目前，上海采取两江水源地互补支援、备用水源切换等举措，降低长江口水库的原水用量，全市原水供应正常有序。上海居民李信生接受采访时说，有关上海缺水和水质变差的情况，不到万不得已，政府不会公布。水质一直不好，老百姓反映比较多。有的人喝自来水感觉偏咸，那肯定是海水侵入水库了。因为这关系到民生，这类新闻肯定不会报道。如果有报道，市场上矿泉水、纯净水一下子就抢购光了。有网民说，由于本月中旬举行中共20大会议，为避免市民恐慌，上海市有关部门不到万不得已不会发消息。目前，上海动用挖泥船和沙船到毗邻的江苏南通调取长江水，然后运往上海。对于上海水质问题，短期内看不到解决办法。中共和老毛子的关系近2周在悄悄逆转，那些俄粉们已经垂头丧气，而亲俄的战狼记者得意的日子可能也到了尽头。据报道，凤凰卫视驻俄记者卢宇光近日在抖音发视频，以盗用加拿大 YouTuber 的汽车改装片段，称是俄军摧毁乌克兰的海马斯火箭残骸。网民揭破真相后，要求卢宇光交代。评论指，卢宇光言论代表中共称俄立场，其造假事迹曝光后，疑当局为求切割，令其关闭微博。凤凰卫视记者卢宇光因获准随俄罗斯军队进入乌克兰，名噪一时。上月底，他在抖音上发布一段视频，称是俄罗斯军队摧毁乌克兰军队海马斯火箭炮系统的残骸。为己，有网友指出，卢宇光发布的视频取自加拿大 YouTuber 卡特尔于稍早前发布的汽车改装视频，质疑卢宇光造假。上周二，当事人加拿大 YouTuber 卡特尔亲自在 YouTube 中解话，指那个写有 Made in China 的部件只是一个烧焦的雪佛兰车载收音机。卡特尔表示，没有想到被卢宇光篡改和盗用内容，对于被人当成了宣传战争的工具，他感到其梦想被践踏摧毁。其后，大批中国网友要求卢宇光交代其在俄乌战场的报道还有哪些是造假而来，以给84万微博粉丝一个交代。又有网友翻出卢宇光在战场上已被炮火吓晕并失禁的视频。卢宇光的微博目前无法查阅，未知是中共当局下令封杀，还是他自己主动关闭。相关假视频也已在抖音下架。生活在台湾的波兰 YouTuber 斯坦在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时，指卢宇光作为中共军方背景的凤凰卫视记者，随俄罗斯军队到前线，不惜以谎言为俄罗斯背书，其实代表了中共当局的亲俄立场。斯坦希望民主世界看清中俄两国一脉相承的谎言。斯坦指出，中共官方在卢宇光造假造成负面声浪后，允许媒体对卢宇光的批评声音蔓延，甚至有可能关闭其社交媒体，显示当前在俄罗斯呈现劣势的情况下，中共有可能与工具人卢宇光切割。斯坦说，独裁国家背后常常就是一堆自愿的投机分子，没有核心价值，
没有核心理念，然后为了钱愿意做一切。卢宇光是一个很标准的投机分子，帮俄罗斯做辩护也有风险。澳大利亚华裔公民记者杨涵指出，中国在俄乌战争以来苦心营造中立形象，当卢宇光造假被揭后，官方可能会对其封号。杨涵说，对这个战争，中共官方所谓的是保护中立，但他们实际宣传上是鼓励亲俄罗斯的言论。作为一个凤凰记者，赤裸裸地替侵略站台了，编这个视频明显这么大的漏洞，令中共很难看。也有网友评论指，卢宇光作为一个战狼记者，为了争得上级的欣赏，无所不用其极，但是却没有想到，现在中共想和俄罗斯保持一定距离了。这个时候，干脏活的他被切割，甚至有一天被当作替罪羊抛出来，都是自然而然的事情。以上就是今天万维读报的所有内容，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屏幕右下方订阅我们频道，同时也欢迎您点赞、转发、分享我们的视频。大家晚安，我们下期见。